会想来做这个手术，是因为我之前睡觉的时候，我觉得再怎么睡，好像都没有办法补回很充裕的体力的。那因为我感同身受，就是说我跟他睡觉的时候是长期他都有一个很大声的打呼跟喘不过气的状况。那会找到贵诊所是因为网络的评价蛮高蛮好的，那好像对于睡眠呼吸打呼这一块也蛮专精的，所以才会想说来这边咨询。那做完这个手术，其实第1、2天还没有什么感觉，可能伤口还在复原啦。可是大概在复原的大概1个礼拜左右，其实他的声音几乎是完全没有了。就是状况改善蛮多，我觉得打呼其次，是说他呼吸的状况不会让人家觉得好像哽住、喘不过气这样，我觉得是改善蛮多的。我觉得现在也都睡觉都比较正常，但是现在对啊，精神真的是好。对，我们是整夜都录音，是真的都没什么声音的啦。你像我前一阵子原本开车都会可能有时候会度孤这样，对，那其实现在都没有这个问题。